你说，这，我不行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哎，想占我便宜？哎，你吓死我了，我晕针死了。就算没死，也被你打个半死了。你看我这手。 完全没知觉了，疼吗？疼吗？没感觉，一点感觉也没有。 许墨，啊，我有点渴。能给我倒点水喝吗？哦，许墨，许墨，我渴了。 你脖子也不能动啊！嗯，许墨，我想吃水。 是不是笑着？ 坚强就不难过，哭了又怎料？
旧时光里藏着，春风不喜蝉鸣不凡的少年啊，时间对着他时间已在你的脚下，大人们都说要保持我，哎呀哎呀，你这做的是个啥？我吃的不错了啊，这怎么行？哎，你翻过来，翻过来，快点翻，翻，哎呦，你翻过来，哎呦，你上一边去，你打个蛋去，我来吧。两个碗。那个，那个，对不起，你蛋碎了一个。你过来搭把手吧。哦，好，好，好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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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搭把手。算了吧，你别躲，我掌上。我等下要去看淼淼，你要一起去吗？喂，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你不要去看妹妹吗？这条小路。我怎么不知道？废话，你是坐着还是我是坐着？赵志成知道吗？当然不知道了。怎么了？我好像看见赵志成了。哪儿了？嘿嘿，什么时候来开玩笑？你说你这人这么无趣，谁愿意跟你做朋友啊？我没有朋友。啊，这么可怜。嗯，那我勉为其难就跟你做个朋友吧。谁要跟你这种纸片人做朋友啊？少废话，赶紧走，太凉了。哎，又不是你妹妹，你着什么急啊？你等等我。淼淼，哥给你带了你最爱吃的西红柿炒蛋。谢谢哥。这是我朋友许墨。许墨哥，我哥很久都没有带朋友来见我了。哎，瞎说，你哥我最近可威风了，你的手术费我也筹到了。哥，你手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，这不嘛，在咱们家门前那山上摔了一跤，没事。哥，你还记得咱们在那山上种的那棵柿子树吗？当然记得了，本来说好要种苹果树的，是你喜欢吃柿子，非要种柿子树。你说那棵柿子树它长成什么样了？那就等你病好了一起去看呗。春风不喜蝉鸣不凡的少年啊，时间推着他，世界哥，你说山上的那棵柿子树长大了没有啊？当然长大了，都长出柿子了。柿子有多大了？文斌快些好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你跟许墨哥是怎么认识的呀？许墨，许墨，许墨，我怎么跟你说呢？我。小心点儿，胳膊好了，又被骗了。飞呀飞呀飞，梦里花谢却无悔，一丝杨柳低垂，欢喜和你的这一切。